局长很认真啊，不过他自己在这个录音里面，他若干的说话，哦，当然为了高雄的招商啊，不过这些都是不适当。镜头前，陈菊再重申力挺爱将清白。高市海洋局长王端仁牵涉欠付弊案，向中央桥款24亿。录音档为何曝光？陈菊表示，一切都交由政风处调查。没有，我就已经交给，不是，我已经交给政风处调查啊。政风处到底是谁？我因为。我是认为，当然证据会说话。高市官员牵扯欠付弊案，市长陈菊除了亲上火线解围，还要面对议员质询。先前台北市长柯文哲攻击高市举债破表引发的北高之战。人力的靠逼啊，曾经跟他讲他大队，今晚呢都有代志，伊就说啊，伊建设说啊，伊要加你。啊，所以讲今仔日有人伫咱批评咱高雄。紫山道士啊，普通我们去给他赞，咱不免替人做事。陈菊也在议会上趁机反击柯文哲，台北市民素质较高，说啊，别人安怎讲，那是讲什么款的人，讲什么款的话，什么款的嘴皮，都讲看什么款的。虽说陈菊展现霸气，但高雄市近日接连因举债及欠付案成为媒体焦点。在尘埃落定之前，市长陈菊恐怕得频繁出现在镜头前接受考验。欢迎新闻，林维凯、张仁春高雄报道。